大家可以看啊，就是钻石的4项重要指标是什么？4C 是哪几项？我们也给大家1分钟时间，你可以把这个答案发到刚才的那个2维码里面去。英文、中文都可以啊。是啥回事？我拍完了。有没有答完的朋友？有，不许说答案啊。再给大家30秒钟。还没搜到，很简单的啊。我们跟那个小叶子上有，给大家提供一下。看来很多人都没有仔细看我们的小叶子。再给大家10秒钟。好，那我们继续往下了。我们已经停止，大家可以停止发送了啊，没发的就不要发了。好，我们后面是如何来选一个钻石？钻石有4C 的标准，就是它的4项非常重要的标准，看你们答对没有？第一个呢叫 carat， 是它的克拉重；第2是 color， 颜色；第3是 clarity， 净度；第4是 cut， 切工。那么由于它这4项指标每一个字母前面的每一个单词前面的第一个字母都是 C， 所以我们就将它简称为叫 4C。4C 标准，中文就是重量、颜色、净度、切工。那我们先说重量，大家注意一点啊，所有的宝石类的产品，钻石、红蓝宝、祖母绿、水晶，所有的宝石我们都要用克拉这个重量单位。那么克拉是什么呢？克拉是在非洲的一种豆角树的豆角籽儿，它那个豆角里边那个籽儿的那个名字叫 keratin。那么为什么要用它呢？因为我们在以前啊，我们在1000年、2000年前我们没有天平，那我们就用这个籽儿，因为这个籽儿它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就是每一个籽儿的重量基本上都是一样的，每一个籽儿的重量基本上都是0.2克，所以这个是那个时候呢，珠宝商人他全世界要去走，他方便就带这个豆角籽儿带在身上，当买卖宝石的时候把豆角籽儿拿出来称。这个时候别的跟你做生意的商人呢，他也拿这个豆角籽儿，你们称一称，看看是不是同一种东西，这样保持这个公平的交易，又能保持一个大家的信息的共通。1克拉等于0.2克，那么这个是一个就是成品钻石的它的一个示意图。我们从0.5克拉、1克拉，还有5克拉，给大家做一个演示，就是钻石越大，你的可视效果，它的变化还是很有冲击性的。钻石这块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计算公式，就是呢，钻石呢它不是简单的线性计算。钻石它的价格是要跳跃的，我们叫钻石的克拉溢价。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说是这个直线的价格，就比如说我们去超市买白菜，1斤10块钱，10斤100，100斤1000，这叫线性的，对吧？
那么对钻石来讲呢，由于它的晶体的成型的稀有度它越大，它越稀有，它的稀有程度是通过几何级数上升的。所以当钻石它的重量达到一个重量级之后，它大于这个级别了，它的每克拉的价格就有一个跳升，这个就叫钻石溢价。我们下面看的这些图呢，就是我们从1克拉一直到5克拉，我们的国际报价单它会有一个跳升图，我后面会给大家举个例子。这个是我们刚才讲过的，我们常用的一个国际报价单。这个是钻石批发系统用的一个价格指示，它呢就是能起到一个很强的指示性作用，但是它不是说上面标什么价你买的就是什么价，不是这样的，我们只是做一个指示性的作用。我们可以看到呢，我们举2个例子，我们可以看啊，这块呢是0.90到0.99克拉，就是说你这个钻石的重量是90分到99分之间的，它没有到1克拉。我们选一个地色 IF 的，我们看到是168，这不是168美金，它单位是要以100美金为单位，所以它就是每克拉的价格是16800美金。我们再往这边看，可以看后面括号里它是1.00到1.49，这个就说明什么呢？你的这个钻石啊，到了1克拉以上的钻石，你的价格就要在这个表里去找了。那我同样我找颜色精度最高级别的，我找 DF， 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它的价格就变成284，就是28400美金1克拉。这就是刚才给大家讲的克拉溢价，从90分到了1克拉之后，它每克拉的价格也做了一个大幅度的变化跟提升。那么它们中间差距会有多少呢？我们简单计算一下，你比如说我有一粒0.99克拉的钻石，那么 DIF 颜色的，它的克拉价是16800美金，那么这粒钻石就要用0.99乘以16800，那它就是16632美金这粒钻石。那么同样我有一粒1.00克拉的是地色 IF 的，它的报价单是28400，那么这粒钻石就变成28400美金一粒。我们重量上只差了0.01克拉，但是价格上呢差了11768美金，所以这个就是克拉溢价，给钻石带来的价格上的差异。我们讲完钻石重量之后呢，就要提一下钻石的净度。钻石的净度就是钻石的干净程度，这个很好理解。那么我们先讲一下啊，就是钻石净度是如何看的。钻石净度要结合显微镜、10倍放大镜还有你的肉眼这3个指标来衡量。我们上面这个图呢，钻石最左边是 IF， 就是最高级的净度叫无瑕，无瑕的意思。然后净度 VVS1、VVS2、VS1、VS2 一直往后排 ，SI1、SI2、P1、P2、P3， 就是从最干净逐渐到含有一点点杂质，到含的杂质越来越多，所以它的净度由高到低逐层变化。那么在 IF、VVS1、VVS2， 就是 VS2 以上，这些呢都是要用显微镜先去做，要先去观察，然后用显微镜找到之后呢，我们再结合10倍放大镜，再找它的难易程度。所以也就是说什么呢？从 VS2 甚至 SI1 以上的这些级别，你用肉眼是看不见的。那么肉眼能看见的级别是我们最后3项，我们叫 P1、P2、P3， 这个是肉眼可以看到的级别。所以大家在以后考虑到自己，比如说有需要想买钻石的话呢，你这个你要很了解、很客观的了解到你的需求是什么。因为如果你只是佩戴来讲 ，SI2、SI1 都可以，因为你肉眼都看不到，因为没有人的眼睛是10倍放大镜。那如果说你非要买 VVS 的，那么 VVS 的净度确实好，但是你在实际佩戴上的效果，没有什么差别，但是价格可能会涨很多。
这个是给大家举的例子，就是我们刚才讲啊，放大镜、显微镜如何去看，大家可能没有感觉，所以我们就特意举了3个钻石做例子 ，VVS 的、VS 的，还有 SI 的、SI2 的，也就算比较低的 SI2 的精度。这个是在10倍放大镜下我们做的一个观察，我们能看到这个钻石里面有什么杂质吗？你看不到是吧？因为这么大屏幕你们还看不到。OK， 那给大家讲啊，这个 VVS 就是非常干净的，因为10倍手镜是不可能看到东西的。刚才有朋友说有个红点，那个红点是光的折射，折出来的色散，它不是里面的净度。VS1 那个中间那个呢也很干净，10倍放大镜也看不到。最右边的那个你能感觉到稍微有一点白色的那种包裹体或者小絮状物，那个就是 SI2 的精度，很少很小，但是你要知道这是在10倍放大镜下，而且是在这么大的屏幕下才能看到。如果你一个特小的在手上的话，你是很难看到的。所以这个是净度，你现在你就知道，哎，不同级别的净度在10倍放大镜下的效果是什么样的。现在你就了解这个了。就在这个位置，看到了吧？这个就是 SI2 的精度，就是你在10倍放大镜下就能看到了，但是肉眼是很难看到的。那么这个是三个不同净度的钻石，它的镶嵌效果。镶嵌效果就是我们也不用放大镜去观察了，这个时候你可以再看。我们可以看这个肉眼也很难看出三者里面含有杂质的情况，也很难。所以净度啊，对于你可视性效果的影响是很小的，除非说净度特别差，肉眼能看见的那种。一般来讲 SI2 以上都 OK， 都挺好的。那么净度我们看了之后呢，我们就知道 SI2 以上的净度肉眼就都看不到了，其实是不影响美观性和佩戴性的。